你们看看90后儿媳和70后婆婆是怎样相处的。我来看我的排骨，要得了，要出去晒。哇，好安逸哟！看，感觉都腻起了。这是姜，哪里腻了嘛？朋友们，你们的洗米啊，直接想到去热水洗一下，手个汗很干些。走，那就洗。大户人家不。今天天气好，晒去。哦哟，给他打个耳洞。穿耳洞这儿，免费的。在古代，这个都叫一种刑罚。硬是啊，穿别个的肩胛骨，好罪恶呀！我们给他打耳洞起来。今天天气好，等下晒完肉，我们一起晒下太阳哈，妈妈。要得。我换好衣服了，走嘛。等我们到了，太阳都没得了，妈妈。还有点毛毛太阳。毛毛太阳。走，走，就在这坐，离厕所近些。吃完脚。因为水果多。这装成粗的，妈妈。哎，那里绿油的那里。哎，那里可以走吧？快点，太阳了，撵太阳够快。坐到3个钟上。啊，找个好位置。看嘛，走都没太阳的了。还没撵到，你又不是夸父。我讲那个铺盖当中出来电，你不相信哪子哈？我们下回买一个那种啥子？那种气垫。气垫呀，那种垫子。等下回大家喊来的时候，我们可以买一个那种大的垫子。我这有铺盖单，那你就拿就是嘛。来，走了就干起来。开始摆起，摆摊呀。来，你想买哪样有哪样哈。哎呀，妈妈硬是给带个啥子出来，好举屁儿哦。裤儿穿薄很了。下回等大娘来了的时候，我提前把那个垫子买起，然后我们自己在屋头弄点食材带起出来，嘎。哇，再来2杯8加1，哇，不摆了，晒点太阳，再来个枕头，那种铺盖。把高脚杯子拿着，可以。弄点鸡脚啊来洗出来，嘎。硬是给来点8加1，嘎，妈妈。对呀，来点8加1来摆一个。好，感谢。哎，你从来不吃东西啊？让我问你。好安逸啊，好悠闲呀！是太阳出来大点就更好了。就是太欠了。我来跟芳姐视频一下。喂，哎，我没干啥子，你看嘛，就地上这点东西。哎呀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！这个打标枪。没干到才个人打标枪。哎。等你下回来了，我就多买点哈，弄点鸡脚呀，把音响带到，啊，买个气垫儿。啊，我给你看下对面嘛。哦，那么多人。还有耍朋友的。还有耍朋友的，听讲。我看到的，我眼睛扯到半边，都没看到。他在这儿耍朋友的，半路去耍。妈，哎，我们等下干脆去菠萝场上吃辣子鸡嘛，就是上会儿我给你打包回来那个。这么多都没干饱呀，就干辣子鸡。我想带你去势必去干一下，去不去嘛？我都干饱。啊，跟妈妈撒个娇嘛，妈妈就带你去了。他不来，我讲不来。你那是吧？走嘛，妈妈，走嘛，走嘛，去看辣子鸡嘛，走嘛。多撒2道，妈妈就带你去了。嘛，干嘛？我不行，我不行。跟口水说了。妈妈，我在想哦，那天我跟我老公2个哪个来辅导娃儿的数学？我2个数学都那么温柔。想要跟初中搞到事啊，你2个？初中现在你还初中的题不简单，你现在喊我去做，我都做不来了。我也没说你现在，你以前你就做得来呀。你闭嘴！你今天晚上你去睡沙发，我不要面子的嘛。你妈当真了，小学、初中的话辅导不来了，你2个。不行，我数学温得很。网子读。你呢？不懂，你是当过领导的噻。算了，我稳得很。算了，我到小学5年级，我就辅导他。好，太阳也没得了，我们可以收拾东西，准备去吃那个菠萝饭的辣子鸡了。黑左，加油！368弯。
都滴了的。我们这儿一份辣子鸡就够了，它这辣子鸡非常大一份。哇，来喽，干起，整起，好。哦，这么大份，吃辣子鸡就是要上菠萝上来吃才最正宗，是吧？吃饱没有嘛？饱了。我都干了3碗饭了。哦，没得干饭。那我们现在打包哈。老板儿，打包。太好吃了，我的天哪！这不是胀到了，我都还要干一碗饭。这个来说就像练，嘎。